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凯，欢迎来到电频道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全新的轮回，全新的玩法。这个玩法就是这个轮回中只能用四秒的转珠。这边有写说，在下礼拜一即将登场，然后之前能爆发四秒间。好，那下面有写说，召唤师创造一个关卡，均为四秒时间的空间，在这个特别空间中，部分的时间技能将会失效。这边应该讲的是，像是有什么时间加成的，像队伍技能或队长技能，你都不能去加到你的转珠时间。所以这是必然四秒转珠的一个空间，我觉得是这样子。对，那我们要凭自身的技术努力克服障碍。那如果说你完成的话，会获得一些人面怪鸟啦、风头的奖赏。B 还有一个东西是非常特别的，就是通过第六层会有这个凯莉的造型。天哪，超级美的！所以大家如果说要入手这个奖赏，那可以挑战一下，在下礼拜一即将登场的全新轮回、全新难度。好，那么今天影片在这边告一段落啦。如果大家想要看更多关于新的情报的话，别忘了下载我的影片小铃铛。下次有新的影片的话，就第一时间通知你。那我是阿凯，我们就下部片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